凡人用双眼如何望见心眼无从受。面对社会不公，我怎可以视若无睹？当弱势被强权欺压，我更加不可以袖手旁观。我要用四感追寻真相，用心眼睇穿所有表象，帮弱势打破宿命，争取每个人应有的公平和公正。踩过界，24号起，星期六日一连两晚观剧新体验。